大家好，这里是娜家的小花园。今天这期视频呢，想跟大家来聊一聊我在养月季的这一路上呢，曾经踩过哪些坑。实际上就是为了告诉大家，其实我养月季也是经过不断的实践，然后在不断的踩坑和碰壁当中呢，知道原来这条路是行不通的，应该从另外一条道路上去总结经验。也是这样跌跌撞撞一路过来的，而不像有的花友就觉得好像养花是一种天赋，有人天生就会养花，实际上并不是这样的啊。所以呢，也希望通过这期视频让花友们了解我踩过的这些坑，同时呢，这些坑也不希望你们再去踩，因为我已经帮你们踩过一遍了。那我总结了一下，我在养月季的这一路上呢，大概有踩过10个大坑，然后我按照春夏秋冬这样的季节来给他们进行了一下排列。那由于时间关系，今天先说前面的5个啊。好的，那么先说春天的时候我踩过哪些坑。第一个呢，就是在春天买底肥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记得我买过很多的粪肥，羊粪、鸡粪，结果当年这个春天早春就发生了严重的白粪病。除了个别品种没有得白粪病之外，其他所有的月季几乎都感染上了白粪病。所以从那次之后呢，然后我埋这个粪肥就非常的小心了，甚至是水溶肥的时候我也开始控制氮肥的量。所以为什么现在为止呢，我这边月季基本上就是白粪病已经绝迹了，也是从那次踩坑当中得出来的经验。所以现在每到春天我都千叮咛万嘱咐，有一些容易白粪病的品种大家不要埋粪肥啊，就从那次踩坑当中得来的宝贵的经验教训。好的，然后再说第二个我在春天时候踩过的坑呢，就是施肥过量。那曾经有一年大概3-4月份的时候，月季们正在冒芽拔节，开始打上小花苞了。那个时候看到月季一派生机勃勃的景象啊，就非常的开心。我不知道你们种月季的过程当中有没有我的这种心态啊，就生怕它营养不够啊，花苞打得不够，然后就拼命的给肥。那个时候水溶肥大概浓度还是比较高的，这个比例可能曾经到过1:500或者是1:800吧，到过那样的比例，结果呢就发生了这个烧苗的情况。有几颗根系比较弱的月季呢就烧苗了，然后我发现这个肥害之后呢，就是开始的时候并没有重视起来，反而认为问题还不大，然后在每次浇水呢还带了一点肥，结果呢发现有几根枝条黑杆了啊，这个就把我给吓坏了，马上停肥然后冲水，最后呢这几颗月季终于被挽救回来了。所以现在我每次都跟大家说，施肥呢我们要保肥勤施，宁愿呢辛苦一些多施几次肥，但是每次的肥的这个量呢千万不要太多，一旦多了造成肥害那就得不偿失了。那第三个在月季春天踩的坑呢，就是在春夏之交的时候，我记得是第二波花快要到来的时候，那个时候工作比较忙，浇水呢相对来说还是比较谨慎的。有几盆花呢，就是根系长满了以后并没有及时的换盆，然后认为每天一次浇水应该问题不大，然后有一天中午呢回来的时候就发现有几颗月季枝条就蔫了，出现了明显缺水的症状，所以就赶紧给他们浇水，但是这个时候其实已经有一点点晚了，就是打蔫过的枝条和花苞后来哪怕是开出花来，这些花的质量就已经受损了。那我记得那年受损比较严重的是蓝色风暴，所以就是说如果缺水的话，那么对月季会造成不可逆的伤害。那今天要说的踩的第四个坑呢，就是发生在夏天，那时候就死了一颗月季，它的名字叫做夏洛特夫人。这个我好像几年前也跟大家有说过，这个夏洛特夫人死在那个夏天主要的原因就是当时我们一家出国去意大利旅行，那在走之前我把我这屋顶上所有的月季全部都搬到我楼下的阳台当中去了，然后让亲戚帮我们浇水，因为当时所有的月季都挨挨挤挤的挤在一起嘛，然后就爆发了比较严重的黑斑病。等我从罗马回来以后一看这种景象啊，就马上重新把它们搬到屋顶，然后给这个夏洛特夫人呢进行了种剪。大家也知道夏洛特本身它就是一个藤本嘛，然后我把它剪得比较重，同时它得了黑斑病又掉了大量的叶子，然后我当时并没有意识到高温会对月季造成什么样的影响，还是像往常一样给它正常的浇水，然后发现它长出来叶子病恹恹的，当时还认为是缺水，那个时候真的是经验不足啊，然后还拼命的给它浇水，后来发现越浇水越不对啊，然后才想到偏干养，但那个时候呢根系已经完全不行了，然后过了一段时间就慢慢黑杆，最后这个夏洛特夫人就离我而去了。那也是我第一次养死一颗月季，这个印象真的是非常的深刻啊。
所以那个事情我后来也跟大家有说过，告诉大家夏天的时候如果出现这个根系变弱的情况，我们应该偏干养，而不是拼命的再给它浇水。然后今天要跟大家说的踩的这个第五个坑呢，同样也是发生在夏天，主要是复合肥使用过量导致月季发生了肥害。我记得当时印象比较深的是那一颗蜜桃雪山，那个时候是夏天嘛，然后下雨天也不好施肥，所以我就撒复合肥，然后撒到这个蜜桃雪山的时候，一不小心手一抖撒多了，这种情况应该还是比较常见的吧。但我当时认为反正是下雨天应该是问题不大的吧，后来慢慢的我就发现也出现了肥害的症状，也就是几根枝条呢发生了黑杆，发现之后马上就停肥，那么这几根枝条已经是保不住了，好在其他枝条还比较健康，后来呢也是慢慢把它救回来了。从那之后其实我就很少用复合肥了，除非是春天的时候连绵的雨天没有办法施肥，但是夏天我一般再也不用复合肥了，因为夏天的这个月季根系真的比较弱，而复合肥的这个肥效可能还是比较厉害的，最靠谱的还是浇水溶肥呀。好的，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说过的春季和夏季我曾经踩过的哪些养月季的坑，也希望通过这个呢让大家能够避免踩坑吧。那下次再跟大家说另外五个我曾经踩过的坑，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